马庞讲了他的故事，我也想起另外一个故事。当时苏联就是前苏联，跟美国不是间谍战嘛，然后有一个外交官带着他们全家去叛逃到美国了，因为前苏联那不粮食短缺嘛，都要排队买面包，排很长的队。买一块面包，物资非常匮乏。当时那个外交官带着全家逃到美国以后，那个他老婆第一次去超市，然后一进到超市里面，放声大哭，就从那一刻。就是你比方一辈子洗脑洗的，就那短短的几分钟，他立刻就清醒了。你想想，那个美国那超市里面什么东西琳琅满目，东西太丰富了，跟前苏联那没办法对比，就那一下瞬间他就清醒了。我从小就不抽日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改开的时候呢，那时候很多文学作品，大量的进来，什么西欧的，包括日本的，但日本的小说写的非常美，什么什么物语啦，包括他们那个，很多那个爱情故事啦，那些。书看完以后，就对在这之前，日本人那个什么731部队或者什么，侵华的，但是你看完他们的文学作品以后，你慢慢的对这个，你就明白了什么是战争，什么是人性，什么是爱情，什么是爱国。战争之间是残酷，包括731，那个可以说没有人性的那种，非常残忍的手段做人体实验，我们那都看了，但是挺恨他们的。但是和他们的人民那不是两回事儿，战争贩子跟人民是两回事儿的。那你们我这两天在看一个关于土改的事儿，土改的书。那些土改民兵，所谓的民兵就是当时的流氓，哎，那种组织起来的民风，组织起来的那些民兵，怎么折腾地主，你们可能都想象不到，就是那种残忍程度。你们都想象不到，就是把那地主的那些女儿，几十个人轮奸，一天、两天、三天，直接致死。哎呀，那写的太惨了，这都是当时的地主家里的人亲眼见的，他们现在讲的，这可不是编造的，那是土改，把那地主折腾的是，迫害的相当惨。我对日本印象最深的就是，改革开放初期不是，他们那时候可以出国了吗？他们从日本就是买东西的时候，他们都要给你一本那个广告，就是很广告宣传册这种，但那广告做得非常精致，那个纸，我们国内的纸都没这么豪华，照片又清晰，拍的那个照片就是。那个草地，那个高楼，那个清晰度，因为我是在西北嘛，我们的西北是雾蒙蒙的一片，到处都是灰蒙蒙的，一刮风都是看不到那种，经常刮那沙尘暴。但那本宣传册，它也是等于商家印的，就是做的广告，但那广告太精致了。从那以后，我就感觉对日本的印象就是很
就是日本就变化了，对他们印象就是非常的很向往的那种感觉。一个挺厚的一本广告书，就改变了对日本那种认识。在这之前没接触过他们那种照片清晰的那种城市，哎呀，感觉太美了。80几年刚改革开放初期的时候，好像是80年吧。80几年刚改革开放初期的时候，好像是80年吧。我们国内是相当刚开始嘛，是不是穿的都是，就像崔健他们那种啊一样，就是蓝，什么蓝色的、绿色的上衣，街上买就是那种景色，非常的单调的。但看到日本的那照片，加上看到那个什么追捕啦，那些电影一看完以后，哎，就对他们印象就是非常的不错了。